啊，我们呐、啊，将来呀、啊，对同呀、啊。生极乐国，啊，这个是我们念佛的人最大的福报。什么样的最大的福报呢？就是这一生能够超越六道轮回，能够一生圆满成佛，往生净土。这个就是我们念佛的人最大的福报，啊，没有比这个更大的福报了。